呼！哎，别招数了！哎呀呀！等一下，行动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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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等一下，他想不开要寂静了，自杀了。哦，已经寂静了。哎，迷你山还是不行啊，大家烟花太晃了，晃了它就不受控制。看来不行啊！喂，狗呢？哎呀，不要撞上！叫人过来。去把木给点了吧。还是他的狗比较勇敢啊。狗都吓跑了。这里这炮不行啊，给谁看啊？放个屁都比他响。这无人机不行啊。这炮也不行啊。不受控制。就地取材，做了一个厨房。